新加坡楼市迎来一场新的风暴，卖方印花税也叫 SSD 突然大幅上调4个百分点。与此同时，房屋持有期从原本的3年延长至4年。这一重大调整能否遏制投资客和短期投机行为？又会不会让普通家庭的压力进一步增加？这些背后还有哪些深刻的经济考量以及策略布局？我们接下来为您逐一解读，跟紧，不要错过。先来看这次政策的背景和具体调整。卖方印花税原本是为了限制投机行为而设立的，如果房产短期内被转售，卖家需要支付额外税款。此次调整后，税率比以往更高了，房屋持有时长也进一步加码，过去要求至少持有3年，现在是4年。具体来说，如果您在持有1年内交易房产，税率将从 12% 暴涨到 16%， 第2年从 8% 提升到 12%， 而第3年则从 4% 升到 8%， 延长到第4年后才能真正免税。可以说，这不仅让短期买卖的成本显著增加，也会让投资者三思而后行。举个核算案例来看，一个房东在持有房产不到1年时，以300万新币转售房产，原来的税率是 12%， 需要支付36万新币的费用，而如今税率提高到 16%， 相当于税金多了整整12万新币。如果您是这位房东，听到这个消息，您会怎么想？不过，这只是表面上的数字变化，背后的深刻意图才是关键。接下来，我们将拆解为什么新加坡选择在现在出台这么有利的政策。继续看，新加坡政府动作如此之快，背后有什么原因呢？这一切都与房产市场的风向变化密切相关。首先，我们来看数据支撑。根据最新的市场统计，新加坡私人住宅价格在过去2年累计上涨了非常可观的 14%， 高端公寓需求激增，加上投资客和外资的涌入，进一步推高市场热度，这让年轻家庭和首次购房者的压力越发显著。对此，新加坡政府明确表示，此次调整的核心目标是抑制房地产投机行为，维持市场稳定。换句话说，政策直指短期炒房客，提高他们快速交易的成本，从而让市场降温。不过，也有观点质疑，这样的调整真的只影响投资者吗？普通家庭面对更长的持有期，是不是也可能受到意外压力？如果刚买房却需要资金周转，那短期操作的税金会更高。那么，这究竟对谁的影响更大？普通买家、刚需家庭，还是那些投资客？我们接下来给您进一步剖析。接下来，让我们分人群来看，这次政策调整会如何改变现状。首先，对于普通买家来说，理论上，这种调控增加了炒作难度，可能缓解价格的上涨。不过，长持有期意味着刚需一族也无法灵活处理，再遇资金紧张，很可能要支付较高税率，大大增加了压力。再说投资客，这次政策正是针对他们的短期操作模式，高税率直接增加了他们的交易成本，但机智的投资者可能会转向更长远的布局。同时，有些人可能把目标转移到酒店、公寓式住宅等未受政策波及的领域。房产市场已经开始发生剧烈变化，谁会成为最终的赢家？我们接着再把讨论的视角拉到全球。这次新加坡政策的调整并非孤立，放眼全球，许多国家都在对房地产市场进行调控。香港的买家印花税曾高达 30%， 专门打击海外投资者，而加拿大则通过禁止外国人购买某些类型的住宅，来减缓房价过快上涨。和这些国家相比，新加坡的政策仍然保留了一定的灵活性。然而，我们需要注意的是，这可能只是一个开始。对于接下来的市场走势，许多专家预测，政府可能会对其他类型的资产实施更严格调控，这是一场长期战役。政策已经落地，我们需要关注的是，未来是否还会迎来新的限制，
经济是否会因此受挫？让我们来聊聊对未来市场的预判。首先，从短期来看，这次政策的出台可能带来一个冷却期，促进市场理性回归，买卖双方的行为会急剧转变，短期内可能出现观望情绪，成交量减少。但从长期来看，虽然政策可能抑制了投机，但真正的挑战是如何让年轻家庭买得起房。因此，这次调整对整体经济是否会带来更深远的影响，还有待观察。所以，这真的会带来一个稳中有序的市场吗？还是会加剧市场分化，让炒房者从某些角落找到新机会？这需要时间来验证。总的来说，新加坡卖方印花税调整不仅仅是一场反投机战，更像是在重新定义市场规则。对此，你怎么看？对你个人或者家庭的购房计划是否有影响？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。你认为政府这次的政策能否真正起到作用？有没有更好的解决方案？同时，别忘了订阅我们的频道，第一时间了解更多最新政策、市场走势和房地产投资策略。记得分享给更多人，一起关注这个影响深远的话题。我是 Linda， 这里是 Linda 在狮城频道，我们下期见。